好，很高兴邀请到的是食材达人徐仲，也是台东慢食节的顾问。听众朋友如果有追上王瑞瑶的超级美食家的脸书粉丝专页还有 YouTube 频道，就知道我前两天都在台东慢食节的现场。徐仲来讲一下慢食节，因为其实徐仲来我们超级美食家有好几次都在讲台东慢食的概念，是对不对？好，各位观众朋友，瑞瑶姐大家好。台东慢食其实应该是说我一开始我都当作大家还没有接触过这一段，我从一开始先讲什么是慢食。其实慢食是在探讨饮食文化。那台东慢食其实我们是从2012年一个小小的契机开始，我们要探讨的是什么是台东的美好的饮食文化。所以呢，这个就是这个台东慢食，它有6个那台东慢食节其实后来我们在不断的发展过程之中，我们分6个主题来探讨比如说采集是一个主题第一个这个花。这个花朵的人，这个是一个采集。等一下，我要打岔一下，我们今天有上传影片哈，听众朋友就说请看这是什么？我们这是广播，大家没有不会，大家追上 YouTube 就可以看到徐仲现在在拿台东慢食节的这张单子来给大家介绍整体的意象是什么。来，我们有采集，我们有五谷杂粮然后我们有这个下面的海鲜我们有这个酒精性的发酵品那也有非酒精性的发酵品，比如咖啡茶之类那个还有一个是这个肉。对，我们那时候就是无肉不欢那我们把这几个主题把它做一个整理之后，每一个市集就以这样的一个主题来做一个发想。这个发想的过程中，我们都请各个民族，因为台东有7个民族嘛那现在才知道台东有7个民族，像让他们下去去追寻到底自己祖宗以前一些现在已经消失了但以前曾经存在的菜肴是怎样。比如说像肉的这一块我们以闽南而言我们昨天有一个叫有生便当我调出来给大家看有生便当的照片，我可以调出来，你继续说。当时我们在思考吃肉这件事情什么时候才成为一个全民运动我们后来发觉应该用便当来计算那在台东我们后来去寻找到底什么是第一家的台东的便当店，那就是有生便当。等一下我要打岔，台东人为什么要吃便当？就比如说我知道在东岸哈，听众朋友如果有追上 YouTube 的影片就可以发现我现在用手机对手机给大家看这个有生便当这个有生便当有块很大的排骨对不对然后还有一块白斩鸡对然后还有双料，他们那时候知名是双料不是，然后他还有香肠，除了香肠之外他居然还有卤蛋，表示他的蛋白质，听众朋友如果有看到的话就会发现这个便当好丰沛所以它不是源自铁路，它也不是源自不是它应该严格而言它原因有很多，但是其实一个有趣的地方跟历史上我们的梅花餐有关。梅花餐因为那时候是其实蒋经国先生他在打奢嘛所以很多时候你的饭菜要越简单越好所以但是问题是总有一些大官来巡视的时候你要怎么表达你的心意所以后来我们就是把念头动到便当，把它用的越澎湃越好，就是双主菜，对不对？对对对对对，那它就会一直往上叠加，就是有肉啊，有菜啊，各式各样的东西。可是慢慢渐渐的，它也会变成一个你能够吃得起便当，那是代表很了不起的事情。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这个有生饭店的便当应该年纪跟我差不多，我记得应该是民国50几年是发明出来，是推出，然后很受欢迎是很多台东老年人的记老年人，对对对对，我不是老年人，对不起。因为他最主要他是在台东的空军宿舍的对面一个铁皮屋里面那当时就是你如果能够吃得起这一家便当代表你家很不错然后代表说哇那个妈妈以前像我们小时候如果妈妈说你考试考100分她给你一个便当所以后来是听说绿岛那边也有人会搭飞机过来或者是坐船特别蓝屿那边会要求就是买了然后送过船过去他们也想要吃吃看当时这个便当是非常知名的当然这是时代因素，现在你看会说这样的便当好像还好还好但是其实你要把时空把它回到那个时候，于是那时候我们就在思考到底那个时候的便当味道是什么然后我们后来一直找到了刚好机缘巧合我们认识的朋友里面一位刚好是这个便当的第二代，那后来他就去把问他当年在煮，因为当年便当店在开的时候他是国中生，他还很小，对，他负责送东西那
便当店后来结束营业以后，他的哥哥跟嫂嫂是真正煮过的，所以他就去问他的哥哥嫂嫂说：“这个东西到底怎么来的？”然后去把它做回来。那我们那次做的时候，很棒的是很多的这个成年人带着下一代来吃这个便当的时候，都在讲故事，都在讲他们当年的故事。其实饭食在某个程度上，我们说传承就是你愿意透过食物，然后去把你当年的一些故事告诉你的下一代，对，让大家知道食物啊，它本身就是一个记忆。而且我们其实讲了很多次了哈，慢食不是慢慢吃饭，不是。好，大家不要用这个字面上来解释慢食的精神。对，刚刚呢，其实呢，徐仲，因为我这一次跟徐仲一起去参加这个台东慢食节，有两天的时间，就在上个礼拜六跟礼拜天。然后我到了现场之后，才发现原来这一次的这个慢食节是一个就是连续几次的大集合，对，就等于是一个精华版重现。是，可是到底是什么样的精华可以被徐仲还是被主办单位筛选出来作为台东慢食的代表呢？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不用按停。好。我跟他说，我以为要赶快一镜到底。OK， 好，好，来，第二段要6分钟哦，来3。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很高兴再度邀请食材达人徐仲，也是台东慢食的顾问，还有他也是台东慢食的推手。听众朋友可以听到，在几年前他就积极参与这个活动，而且在前几年我也下去做评审，然后去看了一些台湾就是台东，因为台东老实讲，听众朋友如果要去台东，除非你是台东人啦，要不然就一定要专程前往，然后去那边度假也好，找朋友也好，好像一年下去不到1-2次，对不对？对不对？就比较难啊。因为我也是透过这个活动之后，发现了台东一些好有趣的人事地物。我这次其实去参加台东慢食节的时候，遇到了一个人，因为呢，徐仲带我们去一个干妈店啊。对，那家叫做阿荣干妈店。我听到阿荣干妈店，因为阿荣干妈店的老板娘其实不认识我了哈。我那天就听到他在跟客人，有好多年轻客人都跑去这个干妈店里面哈。年轻人哦，大家以为干妈店是我们老年人，而且他干妈店的里面也不是你讲的柴米油盐，它其实是更进化版的台东的一些物产，对，包括茶，包括酱油，包括米、凤梨干之类的哈。我有上传影片哦，大家可以看到柴烧凤梨干怎么做。我就听到这个老板娘在跟外地的观光客来聊，因为台东慢食节推动的关系，台东在地的人的改变。他说：“你知道徐仲老师哈，你知道带了那个外国人，国际的这个知名的侍酒师还是调酒师来到我们这个地方哈。他说呢，他把小米酒都颠覆了跟改变了。”我听到这个观点的时候，我很吃惊。吃惊的原因是因为我这次在台东慢食节，我也喝了好多，把小米酒拿来作为一种调饮，对，对，在进化。就比如说刚才徐仲在讲的说，我们其实会复刻过去，对。可是除了复刻过去之外，给我最大的震撼是，他还依照过去为基础，做了很多创新的想法，对不对？是啊，其实这有趣的是小米酒，我们从来没有说酿小米酒的小米是哪一个品种，可是你喝葡萄酒，你会去在意葡萄酒是哪个品种。那在酒应该是这样说，葡萄酒其实严格而言，以科学来讲，我认为它就是葡萄汁的发酵品，没什么，对不对？这个人都讨厌。但是你好好去对待它，你去思考它各种可能的味道的变化之后，你就发觉它的可能性就变无限了。那当然葡萄我们或许会有酿这个专家会提出质疑，说葡萄它是水果，所以它在酿的过程之中，它风味因此会比较明显。还有就是大家会认为葡萄酒都是餐搭酒了，就它的，对对对对，就比如说它的角色可能跟小米酒的角色不太一样吧。对对对对，可是问题是，餐搭酒这件事情也是后来被塑造出来的嘛。我以前他们葡萄酒也都是当对对对，当圣血嘛，哦，也是修道院将在喝，对，他当。就是当做一个饮料，可是话说回来，小米酒它是谷类嘛，那谷类的发酵过程中还要经过一个糖化，所以它的直接风味因子或许没有那么明显，但是我不认同。可是问题是，徐仲，你刚才其实刚才提到了一个问题，就比如说，难道原住民用小米在酿酒，他们有分品种吗？他们有，还是说他们不在乎是？不对，他们有，有，这就是重点是他们有，只是他们现在的他们没有那么在意，以前的他们其实都有分，这是吃饭的。
哦，那小米，小米还是菲洛小米、嗯、哦，它其实还是分很多的。嗯，那现在就是他们在富裕的过程之中少了这一块，他们只是为了富裕把它富裕出来，哦、因为能够富裕出来就很不容易了，嗯、那能够吃就很不容易了。嗯、可是话说回来，当我们在讨论到一个产业，嗯，那我就会说，这个产业其实我们发现两件事，一个就是我们都认为原住民多数是小米酒，但其实它是糯米酒跟小米酒。哦，糯米酒跟小米酒，嗯、像阿美族他们喝的其实是糯米酒，哎、他们不是小米酒，小米酒也有，但是不多，他们用的场合是不一样。嗯、那你就发觉我们生活总有点仪式感嘛，对不对？嗯、对、哦。所以你在谈到仪式这件事情的时候，当你认为小米酒就是用来喝醉，那是不对的。因为大家的刻板印象就是要 对不对？享乐用，可是其实不是哦，它是祭祀，它是有很多的仪式在。嗯、那这是我们想办法去问当地的人如何去追寻过往。对啊，还有就是因为我自己去了盖亚纳工坊、嗯、我去了两次，我自己非常喜欢那个地方、嗯、我发现它让我感受到原住民是如何的崇敬就是上天赐予的这些食物。是啊是啊是啊，他们是布农族。对啊，因为我是山东人，从小我都在吃糯米粥，可是我的糯米粥跟原住民的小米的确是不一样。不一样，就比如说进口吃的这个小，因为我都是进口的嘛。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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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他们都是自己种小米，然后再混搭一些红梨来酿酒、嗯、然后还有就是他们这个小米，他们在从作物晒干一直到你吃的一颗一颗，每个过程都是很崇敬的。他们有一个仪式感在。对对，那现在就是这个仪式感慢慢消失，所以我们想办法、嗯、就像我们在做这个活动，像这个主题我们就是酒精适应发酵、嗯、我们在谈的当然就是如何去思考以前为什么要这样，那现在你要如何变、嗯、所以我们会教他们调酒，因为其实不能说我们教他们，是他们本来就有、嗯哦、本来就有加生啤加养乐多、嗯、都有了、嗯、只是哎，我们有没有把它展现出来？好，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来哦。或许听众朋友会问说，那下一次台东的慢食节什么时候才有啊？好，等一下让徐仲来回答，休息一下再回来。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很高兴邀请到徐仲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现场来聊他一手所催生的台东慢食，这里面其实还包括金和堂的栗金。对，郭栗金。对啊，我对于郭栗金我也是非常我打从心眼里面我非常佩服他，你知道，甚至于尊敬他，因为就是一个都市的一个上班 对不对 OL 跑去台东，然后就在台东非常专注于这种城乡发展，然后所以呢我也是透过了栗金这样子的一个管道，还有徐仲的管道，我重新认识了台东。好，然后呢我们现在跟大家聊的是台东慢食，或许听众朋友会说，哎，活动已经过去了嘛，可是我看来这个活动永远没有停止、嗯、因为呢我最近这几年呢陆陆续续回到台东，我发现你们就像种子一样，种子部队，你们其实就是、嗯、厉害的农耕队。好，你知道他们其实不是农夫了哈，他们是就是那种厉害的农耕队，然后他们把种子撒在台东的每一个地方、嗯、或许大家会觉得说这个活动已经结束了，可是参与这个活动前前后后应该超过100家，对不对？超过一百个店家，他们的店家都在潜移默化之中，都已经改变了他们自己，嗯、对不对？就像阿龙的干妈店嘛、哦对对对，我这次去阿龙干妈店，我觉得，嗯，他怎么又进化了呢？一直在改，一直在改，对啊，一直在改。那所以刚刚呢，徐仲跟大家聊小米酒，跟大家聊糯米酒、嗯，就是在这个范围里面，我的确去了台东几次之后，发现不一样。可是我觉得我感受到最震撼的一种饮料叫咖啡，要、哦、咖啡，对。你聊一下台东，就比如说早期我去台东喝咖啡，他们就说，哦，这是我们的咖啡，我们加了小米酒。可是我这次去看咖啡，咖啡这件事情更厉害哎、欸！以前我们闽南人坐下来，应该到他家就泡个茶、嗯。现在很多时候你到他家，你问有没有咖啡，他说，哦，好，我磨给你。我们那天去吃来一家，对对对，红昌是台东很有名的一家客家的一个客家菜馆哦。对对对。然后因为我们坐下来，因为都是一些媒体嘛，然后因为大家已经两天就很有一点疲惫了嘛，哈、然后就说想要喝咖啡。欸，然后本来要去附近的便利超商买，结果老板的儿子听到说我们有，我心想什么你们有，然后自己烘的，对，而且我们在喝在吃饭在等咖啡的时候听到磨豆的声音，嗯，哒哒哒哒，我说，哎，徐总发生什么事了？
没有啊，台东现在喝咖啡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是自己烘自己磨显学。对，因为他们一直去追一件事情，就是说当初日本人其实在台东他相中就是一个咖啡的主要的栽种场所。哦，他有选定，他有选定这个地方适合，甚至他们尝试去找出最原始的，有吗？有成功吗？有，现在还没有办法断定他是不是最原始的，但是有一群人在做这一件事。哦，那也就是慢慢的，我们说咖啡最近在流行的，我们以前我们那个比如丰大那个时代是重烘焙嘛，嗯，但慢慢的流行到现在是浅烘，那浅烘就是可以把味道，当然它的味道跟中烘截然不同，嗯，可是它能够把地域的一些味道把它做出来，嗯，所以台东其实已经在做重谷的咖啡味道，海岸的咖啡味道，因为这个每一个地方都有产区，嗯，那我觉得这是有趣的，有趣，这也是当初我们在谈，就是越地方越国际，就是你如果国际化当然很好，嗯，可是你要去追寻你这个地方你专属的味道是什么，嗯，而那曼食其实就做这件事，所以郭立金他当初其实是城乡发展的背景，对，那后来他接了台东，那他我们在思考，就是很多观光旅客到了台东，也就比如说热气球，嗯，或者是冲浪，等等就结束了，嗯。但除了这之外，我后来越来越多发觉一件事情，大家在吃这方面，你去哪里就是 Google 说啊哪里最好吃，好，那能不能有一些更有特色这食物能够传递故事的呢？一开始是从这样开始，而且不要被那个框框局限，对对对对，就比如说大家或许觉得去台东好像原住民很多，你就要去找什么传统的原住民料理，嗯，不是不是，还是去台东去找小吃，嗯，我自己对于台东的这些地区，就像我印象很深有一家店叫做晒谷场商业，对，商业作品，因为他们自己有很老，他那个其实是算是因为有一段历史，对不对？因为池上那边本来就是养蚕的地方，所以他们曾经有大量的桑树，对，但现在比较没有，但是一些野放的桑树在山里面还是有的，他把它做成一个商业茶。然后还有就是我印象很深的是，因为这家人对于米制品很认真，所以他们会用100%的纯米做蛋糕，然后会做一些像这样子的美味，对对对，那这个其实都是突破你到了台东要吃什么的一个就完全突破了那样子的一个框架，是啊是啊是啊，然后刚刚其实聊到咖啡啊，我要给大家看，在台东很妙，台东其实在很早以前，我记得就有一个帅哥骑脚踏车然后在卖咖啡，对，其实对，然后还有就是呢，他除了卖咖啡之外呢，他自己陆陆续续也是因为在算是郭立金啦，算是你们金和堂的一个协助之下，对对对对对，他陆陆续续也卖米贝狗，就是米做的贝果，对对对对对对。除了这个之外，我那天呢在现场，我还看到，因为我看到了有新的朋友，我好高兴哦。这个人呢，他把咖啡做成冻，做成冻之后呢，又把咖啡跟果醋，还有一些饮品，就是有一些其他的饮料调制在一起，我忽然间觉得哇，咖啡好有趣，又滚溜，对对对对，味道又浓郁，你知道，然后又混合。我们当天其实还在跟他聊说，用咖啡来洗爱欲，用咖啡，前一阵子有人用红茶洗爱欲，也是可以。对，咖啡洗爱欲，不知道结果是什么。严格而言，就是不能有糖跟油。但其他都可以试试看，只是急凝焦虑的问题而已嘛，所以都可以试试看，牛奶可以洗啊，那台东刚好是重大的那个爱玉生产地嘛，四大生产地之一，所以我觉得很多东西大家是可以结合 看。然后我给大家看哈，就如果大家有追上 YouTube 的影片的话，就可以看到小米酒可以调成红橙黄绿蓝靛紫哦，是啊，就是小米酒调制的饮品，蝶豆花有各式各样的，这个都可以啊，对对对对，而且都是天然的。就大家有想过，就是这个小米酒的一个可能性吗？是啊，可行性跟可能性。所以我们就一直在思考一件事情，当时在2012年开始做这个活动的时候，就是希望我们第一个选的所有的都是有店面的店家，那第二个这些店家必须要有一个想法，就是你做的东西必须有在地的味道，那在地味道你来诠释，你可以说你妈妈就是做这个也可以，你可以说你高兴你是台东，我就是要做这个味道，而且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刚才已经讲了好几个族群了，对对对对，你高兴，但是你要有一个论述，你论述出来而在地人也同意，那你在开店的过程中大家都习惯这味道，这就是我们的文化嘛，生活的共识就是文化，对不对？没有错，那这很好玩，你就慢慢把它谈起来。所以我们当时呢，接下来会不会有慢食啊？老实说我不知道，
因为这个本来是中央政府的一个案子，去年呢他们支持了六场，但是后来就把所有经费都砍掉。为什么？什么原因我也不知道。怎么听起来好像台东好像高雄的感觉一样，只要是观光资源全部都给他砍掉，意思是这样吗？这真的是很讶异的一件事情。可是我知道蔡英文总统礼拜六，我如果是台东人的话，因为我知道他礼拜下这个礼拜六要下去，我就要拦轿。拦轿那个陈情，对，因为这个活动他在前任县长黄建廷先生时代，他一直认为他是一个非常主要的一个代表。因为台东现在大家想到台东就联想到慢食，对不对？慢慢的城市。所以做到后来，今天这一场，我们说把100多家店家塞到剩下40个，是认为这40个在每一个表现里面，他最有特色性，而且最认真跟最努力。对，那我们把它聚集起来，其实是一个意外，因为有议员呢，就是替民众澄清说，为什么这活动不办了？怎么不见了？所以县政府才用他的方式啊，先暂时办一场。还有就是我自己到了现场，我发现这不是观光客的活动。我发现来了好多台东人，他其实是在地人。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因为这样子的嘉年华会，没事，嘉年华会也是我所参与过最干净、最环保的一场活动。为什么呢？休息一下再回来。还有两段哦，不可能停，因为基本上来讲，台东有一个这样子的定位非常好。对啊，其实每一个候选人那时候在选的时候都说要继续啊。对呀、啊。那就看啦，因为下一场的经费还没有。好，来，下一场的经费还没有哦。对啊。准备来了，好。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节目现场邀请到的是徐仲，我们超级美食家的好朋友，来跟大家分享他一手所推动的台东慢食。在上个礼拜六礼拜天，我也跑去台东参加台东慢食节了。我们刚才其实有讨论到经费，还有我们有讨论到所谓的一个政府怎么样规划，一个地方政府怎么样规划他所管辖的这块土地的未来。我觉得这个慢食已经跟台东密不可分了，我都有一种，你知道，就是这个定位的很成功，不光是定位成功，是有很多很多产业在支应，而且也很合适这样子的方向。我们当初喊出一个口号，就是给台东人一个回家的理由。参加慢食节就是给台东人回家的理由，因为其实我们后来发觉，当我们不断的把这个在地的生活馆把它钻进去以后，那很多人开始找回他的共识感。像我们这次有一个活动是这一个许愿便当，你要吃什么，对不对？对，一开始你就可以写一个我想要吃哪一摊的，然后放进去。我想要吃有生便当。对，这个活动基本上是他们在讲说当地的高中之间会流行一个有趣的这个玩法，就是学生吃完饭以后，他可能会留一个纸条给那个便当阿姨，说明天我想吃咖喱饭，明天我想吃什么。他们说这个小游戏是在当地的高中之间在流行的。这个阿姨如果要完成他们的梦想，就是、阿姨很忙哦，许愿的阿姨，阿姨很忙。对，那我们就会抓这种只有台东人知道的小小的意象。那比如说之前我们在说，我们以前小时候福利社不是都有铝箔包，对不对？那铝箔包其实在台东的铝箔包他喝的红茶，他会加决明子，这很特别的。这就像我们在都市喝的太祖红茶啦。对，喝到太祖，大家知道太祖有一个怪，不是咖啡，可是有一个什么怪，有一个一个味道。就是所以他们会这样子。对，那当然这铝箔包现在已经没有了，那就是洞洞国嘛，差不多嘛，就是大家知道那个就是画的歪七扭八的那个米老鼠的洞洞国。但是问题是在这个台东它是特别的，因为他们的厂商都是在台东，制作都是在台东，所以这个味道只有台东人才知道。所以当你在拿出这个时候，他的回忆回来，他高中就是以我40几岁而言，我们的高中的回忆，他们的高中回忆就在这里。而且我觉得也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比如说父母的回忆回来了，他也会传递给小孩子说，原来这个就是这个样子。对，他不是说只有一个美食，说你看这就是一个美食，不是这样子的意思。可是他慢慢渐渐的，我觉得是凝聚一个向心力。我们一直觉得台东的饮食除了做团客，就是这个巴士之外，对，其他的都在呼吁说我是原住民餐，我是什么餐。但是我们觉得这样子钻不够深。对，原住民他要像我们会发觉有些客家菜他跟原住民就有关系，因为
互相结合嘛。嗯、有些它其实是融合了，对，融合也很好，你把它讲清楚。那越讲越清楚，大家就会越了解。嗯、那我们觉得在慢食里面就是那句话，越在地越国际。嗯、所以当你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你来参加这个慢食节的人、嗯，其实多数是台东在地的人之外，他会带朋友来，对，啊、他会带各地的人来，那都了解以后再散发出去，其实其他时候的观光客、嗯、你就可以直接去这些店。我其实那一天在现场、哦、就比如说在最近这几年有在参与台东的这个慢食活动、嗯、不光是、做评审或者是单纯就一个游客去参加，我自己都会觉得说台东人给我一些、感动、哦、就我碰到一些人我现在才知道是为什么，因为徐仲刚才有讲说要给台东人一个回家的理由、嗯、我发现有好多台东人有可能年轻的时候在外面工作、嗯嗯、然后有一些台东人搞不好年纪很轻想要离开台东，可是就是因为这一个就等于是一个慢食、嗯、一个慢活的一个架构出来之后，他们就很认真的在台东经营自己、嗯、然后会去找，好，就像我刚才讲到的这个晒谷场，他们自己祖辈有一些东西，可是这两个姐妹本来都在外面工作，她也没有想到要回来干嘛，就回来之后就发现他们自己有土地，有野生的桑，然后他们自己的弟弟在种米，他们就把这个东西都结合在一起。这其实不是年轻人啊，因为有时候会发现有一些什么文创店，大家会发现有一些什么振兴会来自年轻的力量，嗯嗯，可是来台东、嗯、不一样，对，我觉得台东有年轻的力量，也有中年人的力量，还有外国人，外国人好多，对对对对，外国人，为什么很多外国人呢来这里耶、欸、对对对，我们来台东耶、欸、对啊，因为在沟通的过程之中，他会发觉这种融合是很有趣的。那这融合有趣，他是因为我必须说，台东这几年他们的新开的店，他们是有一个思维的脉络主轴。对，哦，就像我们刚刚说，一些人是真的为了吃那个便当，嗯，我们说那个有声便当，他可能在台南、在新竹工作很久了，可是就看到这个消息，他就会跑回来，特别上网或者特别打电话说能不能预留一个，因为他就只有几个而已。那我自己比较感动的是看到那个有那个年纪比较大的人，嗯，啊，那全家福坐在草地上，然后我刚好走过去听到他在讲这个便当故事，然后他在讲那时候，对，那个时候、嗯、那个时候主办的时候我有听到，哈哈，然后我们也听到说原住民他们在现在虽然说租资在屠宰，现在要电宰，这是法律问题，嗯、对，可原住民他们会觉得很懦弱，是因为浪费啊，他们的屠宰不是为了吃肉，那是一个传承，对，你不同的族群下刀的方式是不一样、嗯、就是你现在不需要这些技巧，可是这毕竟是属于你族里面的一个文化，因为其实原住民在面对一只猪的时候，他其实很多东西在他们的眼里都是食物。对，我在慢食节的现场看到有两摊在卖血肠，嗯，啊，或许大家讲说血肠猪血糕，不是，不一样，不是，不是，不一样，那个不一样哈，那个也跟外国的血肠也不一样，那是原住民他们自己的吃法，对，对不对，很难得，好难得哦，对，那是属于排湾和达鲁马克、嗯哦、就卢凯、嗯、然后我们就慢慢去抓，像您刚刚说那个盖亚纳、哦嗯、布农族其实有一个很有趣的事，他们布农族是那种打猎嘛，对、哦、然后如果老公今天比较没有力没有能力打不到东西回来然后家里面也有孕妇，我就想我老婆恭喜徐仲快要变傻傻了、嗯、是是是，然后就说老婆说啊你怎么没有拿东西回来，可是我很想吃猪肉怎么办，怎么办、啊、他们就会去摘那个一个叫山猪肉的植物、嗯、这个植物其实在植物园有、啊、山猪肉名字就叫山猪肉，就叫山猪肉，哎，植物园有，植物园有、嗯、然后它的嫩叶就有一点点肉味、嗯、他会把它摘下来然后放在这个粥里面，那有时候是发酵的玉米煮成的粥，哦，是有一个有一个味啦，有一个开，有一个猪肉的那个味就好了、啊、然后这个就是很有趣，就是你会说我们在谈迷迭香啊，在谈国外的这些，其实台湾本来就有我们自己的这个属于我们的香草、嗯、那每一个族群都有，像你香菜啊或九层塔，对、嗯、严格而言它也算是一个就是我觉得我们其实除了认识国外的东西之外，我觉得也可以从国外的一些架构回到我们台湾来认识属于我们台湾自己的东西，就像刚才有提到吃小米的方法，
好，我记得我有一次在，应该是在乌尼朗吧，是另外一家原住民原住民餐厅，他给我吃最传统原住民吃小米的形式。我要跟听众朋友讲哈，它就是一坨小米，就是一直炒哈，就等于它不是蒸，就是它一直啃，把它啃熟的这个小米糊糊的这个小米糊，然后上面就是抹一层猪油，而且那猪油还是固态状的猪油，然后撒一点盐巴，这个是他们在吃小米的原型啊。可是问题是，当我自己在吃到了这次我在台东慢食节所吃到的，它变成一个好可口的像一个粽子一样的东西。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我有看到了，可是我想讲完了。不是，我不能在那边，我完全，我知道，我坐的角度，我来。最后一段哦，好两分钟。好，OK。好来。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很高兴节目现场邀请到的是食材达人徐仲，也是台东慢食的顾问，今天就来聊一下台东的慢食精神。因为呢，台东慢食节的这一场活动已经结束了，或许大家会期待说第二场，我觉得第二场比较有可能的是在八月多，理论上到现在经费都还不知道在哪。对啊，如果有经费的话，搞不好，因为他们会很努力，连县政府都很努力，想要把它推动。我们会比较希望能够早一点知道，是因为在主题规划其实需要研究的。您看，我们刚刚在讲这么多，其实就是我们必须一家一家去访谈，然后访谈他们也要去问他们的以前的人，然后不然要去找文献，要寻线，对，就慢慢去找。那我觉得台东慢食节其实现在全台湾各地都很多小农市集，有很多的这个或者有人会说那跟夜市有什么不一样？不一样多了。那我觉得它其实有三个最主要原因，一个是我们刚一直在讲的，它的每一摊它的故事传承和台东风土的关系。第二个是它的美感，我们每一次都会找在地艺术家，然后来布置，来做协助哦。那整个视觉的感觉，我觉得资源是整合的。生活其实是一个要有品质的，那你要怎样的品质呢？我觉得它会反映出你对于生活的渴望。那我们就在思考，对，就是细致度。我们说吃饱跟吃饱不一样嘛，细致度我觉得差很多。第三个其实也就是在于说，我们的对环境这一块，我们从一开始在办，我们就主张尽可能减少可丢弃性的垃圾。我没有看过哈，有一个美食嘉年华会哈。因为什么我断定是在地人？因为呢，我从来没有看过一个美食嘉年华会，全场大概有七成吧，每一个人都拿着乐扣盒跑来跑去。就比如说，我要去这摊买食物，大家我用一个形容哈，或许很难听，可是好像要饭。就比如说一个空的乐扣盒，大家我没有看过大家自动自发拿乐扣盒，自己带乐扣盒，自己带筷子，你自己拿便当，对，自己拿便当，自己拿碗去装东西。然后甚至于主办单位有考虑到，如果你没有带，我们有免费出租，他有一个免费租借哦。我们就是盘子、说茶子、杯子都是一样。然后我们免费租借，我们在地会设一个洗手台和洗碗的，那你就是自己把洗一洗再还就好了。我要给大家看这个洗手台哦，这个洗手台是临时搭建出来的。好，这个是临时盖起来的，不断的进化，不断的进化。就是它有一个，就让大家集合哈，在洗手台附近还有垃圾分类场。对，你可以自己把厨余哈，还是说一些纸张，对，所以我没有看过这么干净。就比如说，如果今天办了一个吃的嘉年华会，它应该很可怕吧？塑胶袋呀、纸袋呀，一次性使用的东西应该很可怕吧？我们都会建议店家尽可能用树叶来当做容器。有、哦，我那天看到他们用了一个意大利式的一个三明治，结果他居然也是用这种香蕉叶把它包起来，香蕉叶、面包果叶，你看这个，对，真的好有趣哦，这是月桃叶，对不对？对，他这个应该是把一个乔巴达的一个三明治，对，把它包起来，把它拎起来这样子的感觉。那我们也是鼓励大家多，因为其实哈。我要先讲，有些叶子其实是有毒的，你不要随便乱拿。有一个独家新闻。对，但是其实在以前呢、很多时候你会发觉你的以前不是用，我们都用报纸来包葱油饼什么什么，其实那不好，那个油墨很不好了。报纸包食物都不好，我要讲报纸包青菜也不好。对。那我们会这些店家，我们会请他们去，因为其实在台东亲近自然真的是很
OK 的事情，植物很多啦，很多，所以信手拈来、啊。我可以请他自己去用，然后刷洗干净，然后完了之后你这样子丢弃，他对环境也是蛮 OK 的。然后还有就是，我觉得台东慢食这件事并不是一个商业活动。嗯、为什么我会这样讲？我相信徐仲也会认同我这样的讲法、嗯。就比如说有一些店家，他们其实并不是因为想要做慢食而慢食，是他们本身他们自己就慢食而慢活。嗯，他们的生活就是这样子。我们除了去挖掘原来的店家，对不对、哦、我们就不断的沟通、嗯、其实办一个市集之前并不是说哦你很有名你来就好，对，而是我们会如果时间足够，因为我们2012年开始做这件事情、嗯、大家要开会，在开会的时候比如说今天我们来上美感课、嗯哦、那我们会跟他说国外是怎么摆盘的，那接下来会跟他上植物在地风土课，开始上课训练，开一些染色啊、哦、在地的植染啊、哦、土怎么去染，然后大家凝聚出你找出你为什么要在这里开店，你为什么在这边生活、嗯、如果你今天从台北赚很多钱，但是你只是来过退休生活的话，我们就说这个，那你就没有必要累成这样。那我们让大家去思考一件事情，就是到底你要什么生活？哎、嗯欸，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比较有趣的，而且还可以丰富人生哦。你知道，或许有一些人，我看，因为我看到有一些人就开始逐渐在进化了。对，对不对？所以他们彼此之间也会交流，嗯、那我们也会组队、嗯，大家自己出钱去其他县市去看，那看一看说，哎、嗯，我如何让我的东西更好？所以我们在谈观光这个事情，其实它是长久的经营，而不是一个短线的花大钱请这个国外的这个观光旅客有一个 event， 不是，它必须是长久生根的。对啊，或许大家就会讲说，就是一个嘉年华会。可是我自己观察这个嘉年华会。这么多年来都一直在举办哈，或许有的是嘉年华会，有的是餐厅评选，这些都已经逐渐都已经渗透到哈，想要在台东以观光为业的一些人，可是他们也不勉强哦，就比如说、啊、他们也不会哗众取宠哦，不会说哦现在流行什么。我们台东人就开始流行什么，没有，不会不会，每个人都好有个性哦，好有想法。嗯，等一下。我们的时间到了，我回头再看我们家气质立文，因为我知道他一直在跟我挥手，我们真的是讲不过瘾啦，我们下次再来邀请徐仲、哦、因为真的是、哦、对啊，真的是很有趣，听众朋友其实现在去台东去找寻这些店家也都可以感受到，上网查台东慢食节，上网去查这些店家都会罗列在网站里面，是大家按图索骥就知道台东已经不一样了。哎，看去台东怎么玩。是，哎、谢谢徐仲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拜拜，谢谢，拜拜，谢谢，拜拜。徐仲，该你按停。哦，好，我按停。